OK， 这个是那个买香蕉的盒子，是爸爸钓那个钓鱼用的保丽龙，这个是那边箱子的保丽龙。啊，这个是你不要的玩具，对不对？对啊。拆下来的。啊，这个救生圈是你不要玩具的轮子，车的轮子。对。对不对？还有什么？还有这个。还有这个咸蛋超人是吗？奥特曼。这是爸爸不要的浮标。这是用拼的。这是用拼的乐高积木的玩具，是不是？极限的。行吗？嗯。拼拼。